这山里又发现一窝金环虎头蜂，大土推土机呀，超级大货，干它！哇塞，这么大一堆土，大货大货！你看这老蜂，好大好黑一只啊！爽！开工！第一个肥，2块2块，无数块，今天抓活的。忘记买8+1了，所以没带桶。不管它，上 DJ 上 DJ。好了好了，直接抓吧。2块，2块，又是2块，还是2块，无数块无数块，太多了，好可爱呀！你看这毒刺，哇塞，在野外遇见一定要远离，这可不是开玩笑的。世界上最毒最大的马蜂。好了，不抓了，先排它。这窝应该在上面吧？好像看到窝了，拿，真的是窝。蹦下个那个，蹦下个那个，越挖越大，越挖越大，这么大，耶！你自己看嘛，大不大？10几20斤尾了，帮我看看饱不饱满，怎么样？出来，直接告它，把它抱出来。右手放上面，左手放下面，一按啊，一按，按不动啊。OK， 肯定很饱满，好重啊！哇塞，好重啊！大不大？超级饱满！兄弟姐妹们！超级大货，就是爽！分开分开找蜂王。看见蜂王了吗？拿，好光滑，大山深处可以把蜂王留下，没人来的。留下你，留下你！这一窝确实给力，你的功劳最大。这种金环虎头蜂，这是蜂王，它的窝基本都在深山里面，它喜欢在大山深处做窝。让我看看留哪一柄给你，留最饱满的给你吧。这柄好饱满。我靠！你们别笑，留最后一柄，发展最快。盖好盖好，2块自助，2块自助。好了好了，先整理干净。哇塞！这么多，老蜂上千只了。收工了，收工了。过瘾啊！再来！哇塞，拿不动！哎呦，真的是全是饱满的，完美！收工收工！